孩子发烧到底是流感还是支原体？好多人在问我。流感啊，它的表现是突然的高烧，体温39、40度，浑身疼，孩子精神不好，但咳嗽却不严重，就是偶尔咳几声。支原体它主要就是咳嗽，剧烈的干咳，痰不多，发烧不会一下很高，是逐渐升高的。但是啊，这2年支原体感染的症状和以前变化很大，五花八门。有的孩子光发烧，有的孩子光咳嗽，有的孩子不发烧不咳嗽，就是精神差，一查就肺炎了。现在如果孩子发烧咳嗽，我建议去查血常规，做核酸检测，或者是一个呼吸道病原体的检测。但是啊，真的很多支原体感染你就查不出来，都是阴性的，需要有经验的大夫去判断，真的挺难的。